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于言，就有道而正焉，可谓好学也已。子贡曰：贫而无谄，不而无骄，何如？子曰：可也。未若贫而乐，富而好礼者也。子贡曰：诗云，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其斯之谓与？子曰：是也，始可与言诗已矣，告诸往而知来者。子曰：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公诵《论语学而篇》第一、第二遍。子夏曰：贤贤易色，事父母，能竭其力；事君，能治其身。与朋友交，言而有信。虽曰未学，吾必谓之学矣。子曰：君子不重则不威，学则不固，主忠信，无有不如己者，过则勿惮改。曾子曰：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后矣。子禽问于子贡曰：夫子至于是邦也，必闻其政，求之于亦与之于。子贡曰：夫子温良恭俭让以得之，夫子之求之也，其诸异乎人之求之与？子曰：父在，观其志；父莫，观其性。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有子曰：礼之用，何为贵？先王之道，斯为美。小大由之，有所不行，知和而和，不以礼节之，亦不可行也。有子曰：信近于义，言可复也；恭近于礼，愿耻辱也。因不失其亲，亦可宗也。子曰：君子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起于言，就有道而正焉，可谓好学也矣。子贡曰：贫而无谄，不而无骄，何如？子曰：可也。未若贫而乐，富而好礼者也。子贡曰：诗云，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其斯之谓与？子曰：是也，始可与言诗已矣，告诸往而知来者。子曰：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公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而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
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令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为正宗，还有照下真言咒，传一下东海大藏经，因为怕你从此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只念你变身通道，只念你要变得超生，只念你变神鬼，弘扬邪魔化为尘，说之前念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印，南无天元大道。阿弥陀佛，十空真言，天太阿弥陀佛，十空真起，靠在空上空，是空无空有空，别相闻，静是。网路不顺了，然后会中断。送，我的谢谢。元照长明，公转车，天灵，将此功德公转车，天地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。古佛，佛佛。济公，念佛济公活佛，南海古佛慈悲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圣旨昭阁采纳。南无他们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他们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他们下生弥勒尊佛。网络不顺了，跑掉，你看网络通中断了。哎呀，感恩呢，还是要感恩，感恩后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护灵任，各位主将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全心们，大家晚安。